哇！我操！小心！停一下，停一下。那挺高。往我走，这头啊，好照顾，给他拴住。咱们家上停啊！停一下，狗还没听到了，它好高的。哪里？啊？狗还没鬼，狗还没听到嘞。怎么的？讲狗了下去了哈？没见他。下去。去了！哪天？抓的哈，赶紧跑快跑！忙，还找你干啥？赶紧来吧，赶紧来吧！我睡了，我安排。教练是，看到呀？注意起来了吧？狗注意起来了吧？走。
主角车的，赶紧，主角车的，车主角嘛，车主角，我视频。我操！小心！我是扛着的，带到，带到吃。好，车的，车的。带上就搬走，车子嘛拖下去了，就是不打开，妈的，这个俺后头，不是俺后头，这是个山猪，搞得还大的，赶紧把给我，好像是5件才带的，俺主角车他们要拖下去了。